电视在玩。嗯。看不到两个。对，这么安全吗？但有时候应该没下去吧？对，在后面那座。在那里。对。我们教小孩子也是跌倒，教我们站起来而已啊。对啊，哎呀，好下一支骨，断一支脚，一开刚刚醒啊。对啊，你什么都保护的好好的，我觉得不要这种教育啊，我也不希望这种教育。你就算了，不要管人家这种事，他要插进来给他插，毕竟我们给人家拍很久。对啊，给人家看一下也没关系。因为如果你有推车，你就坐外座就好了，没送呢。为什么推车不能进来了？因为我们这边推车进来的话，我们面讲的时候，我们都是很轻声去跟他讲，说不好意思哦，小姐，这个不能进来。他这样就不爽了呢。我说你那个推车，我们现在就是不能进来，然后他就在。来这边看，在这边。迪亚哥超耐心吗？嗯，挺好啦，脾气超好的吗？而且他是，对呀、啊，脾气又那么好。前面不要一直跑哦，在这边等一下，请你们。